小 S 与老公徐亚军结婚多年，并诞下三个可爱的宝贝女儿，小 S 对三个千金更是疼爱有加。尽管早前曾传出家暴传闻，但恩爱的两人从未受负面新闻影响，依旧甜蜜牵手现身。近日，小 S 与老公徐亚军悄悄在上海购置物业，大手笔买下上海第一楼盘千万豪宅。当天，小 S 素颜亮相，在助手的陪同下现身上海虹桥机场，准备返台。虽然是秘密行程，但仍有少数几名忠实粉丝前来送机。当粉丝要求与小 S 合影时，小 S 都是来者不拒，一一满足。最后还不忘将包装的矿泉水喝完，才前往安检。